准备，左脚向前，右脚向前，左脚并右脚打开，左手斜上，右手向旁打开，右手手臂向斜前方延伸，双手收回，转动肩膀2次，右腿弯曲，双手向下打开，右腿伸直，双手向上延伸，左脚向前，双手收至肩膀，身体向前延伸，左脚右脚后退，右手向上打开，向左转动，双手向下延伸，向右转动，左手向前延伸，向左转动，左脚向前出脚，向右转动，左手向前延伸收回，